我想再一次表达对幼儿园发生性侵这起案件，我们感到非常的痛心。再度亲上火线，强调和家长站在同一阵线，但却被民进党立委吴佩益揪出，北市府教育局把原本新闻稿中调阅112年相关监视器改成111年。如果一份市政府官方的新闻稿，能够在4个多月之后，大家质疑关键的调查时间点，才说是写错了。也没有出面来跟大家说明，质疑篡改调查关键时间点是否想灭证，喊话台北市长蒋万安要解释清楚这空窗的一年。但北市府也用力回击，点出吴佩益曾任北市议员，但从2022年至今对本案都没有发言记录，到底是谁才空白了一年？来攻击民意代表，来怪我们民意代表，说是我不够认真的监督蒋市长。2023年市府所有的财阀行政报告一对一的辅导跟协助，还有带他们去看监视器画面等等，为什么完全被漏题了呢？强调该做的调查都没少，国民党吴立伟替蒋市府发声，更承诺未来会修法。蒋万也再度澄清，2022年自己还没上任。外界所指另外一项通报案是在前年7月。当时我还没上任，蒋万安有一个时间点还是可以去保护这所有的孩子，因为在2023年3月1日，教保人员的新法施行。如果对这件事情是如此重视的话，为什么是到昨天才索取资料？我认为呢，民进党哦是政治动机大过于监督目的。如今幼儿园出现狼师，前后任市府难划界限，更让政党之间再掀攻防。 TVBS 陈华这次总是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